你还在看这些？你说，我们俩在一起，是因为爱情了，还是因为我们只是热衷于那种小偷小摸的快感？我才发现，我根本就没有做好承担这种风险的准备。免费的破鞋。父母教育失败，从小缺爱。你知道这些都在说谁吗？骂我。小三儿这俩字儿已经刻在了我的背上，我这辈子随时都可以被人戳脊梁骨。小仙儿，他拥有你们俩大把的。是，我是毁掉他回忆的那个人。可他永远不扔掉那些东西，他就可以随时都拿出来晒，随时都让我自己意识到我就是一个小三儿，这辈子都万劫不复。其实毁掉小仙儿的回忆的人是我。你说的对，我跟黄小仙儿确实有很多回忆，但我跟他已经分手了。现在我们俩在一块儿，我是要跟你一起去创造我们的回忆的。想想办法善后。